身怀剧毒的眼镜王蛇今天遇到对手了，眼前这条巨蜥体型比他还大，让他有点吃力。一开始眼镜王蛇不想纠缠，准备退开，没想到巨蜥以为他好欺负，直接咬住王蛇尾巴不放。眼镜王蛇被逼反击，先咬巨蜥头部，但巨蜥头皮像戴了头盔一样硬，毒牙根本刺不进去。巨蜥得意说：“你的毒再强也咬不穿我的钢盔，认命吧！”哈哈哈。眼镜王蛇气得改变攻击位置，一下子要巨蜥的腿，一下子要巨蜥的脖子，但都无济于事。终于，眼镜王蛇找到巨蜥最脆弱的地方——腹部。果真，这一咬，眼镜王蛇成功的将毒液注入巨蜥身体。才没多久，巨蜥四肢渐渐麻痹，腹部朝上倒了。这下，眼镜王蛇得意的大笑：“到底是谁该认命？这下你可搞清楚了吧？”